张星河这小子快来喽！哦，哎，别那么紧张。虽然这小子古灵精怪的，只要你这一路上小心谨慎，有我在这里看着他的儿子，不会有问题的。别让他老是骑在你头上，知不知道？钟大圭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要出头了。不过，不怕一万，就怕万一。为了不要有那个万一呀、啊，如果那个小子敢耍什么花样，有了这个，就什么都不用怕了。哎，快收起来啊！不要让他看到了。好戏要登场喽！好戏是快登场，我等这出戏等很久了。大龟啊！这个剧本写得不错，大龟，你会不会太心急了吧？哎，我是太心急，所以我好早就写了好几个版本的剧本。你不喜欢 A 本，就给你 C 本。小曼，帮我提醒星河，保险是留给海星念书用的，存折里的钱是我留给你把店赎回来用的，密码是你的生日，我以后不会再来烦你了。不要太想我哦。可以跟你当兄弟，我想抽烟。
为什么要这么傻？我计划了好久，我常常一个人计划的好开心，我好想告诉你，在你的计划里，你朝自己开枪以后，又怎么样？抱着我一直哭，一直哭。你错了，我不会哭。我会恨你恨到发疯，一辈子恨我自己，下辈子遇到你不认你。没走开枪，还好你没走。海的风景，有时明，有时暗。亲爱的朋友，你就小心。人生的环境，去吃嘛会出头天。无怨天，无尤人，命顺命歹，拢是一生。一杯酒，两家饮，三不五时啊来斗阵。若要讲博感情，咱是世界第一顶。是缘分，是注定，好汉破马来杀敌。不惊风，不惊影，有情有义的好兄弟。想不到的，想不到最后会变成你欠我的局面，是吗？我还以为从上辈子开始，我就不知道欠了你多少。所以哦。有欠有还，再欠不难。你要我怎么还？回去画画吧，让我沾你的光。